见偶像绝对不能够空手的。哦，送花，大鹏一定有收过一些礼物啊，各地内地啦，或者是香港的歌迷，总会不能空手来的。韦礼安，你有没有准备礼物呢？是的，就在这边。谢谢，谢谢。哇，我先帮两位来保管麦克风，我们先让平平的大哥拍个照，之后再来让韦礼安告诉我们为什么会准备这样很特别的彩蛋，好像在一个鸟窝的当中哦。好，来先挣钱，谢，我帮他瞧一下这个是不是？好，来，请等我一下下。好 ，OK， 好，来，斜一点点，稍微可以这样。哦，没关系哈。好，来，我们两位请示现，先正前方摄影，这个很特别的，好像是彩蛋，但又好像是一个。是鸟窝吗？来，歌迷最红的歌迷，来我们介绍一下你的礼物。我不是最红的啦，他还有很多很红的歌迷。真的那会送鸟窝跟蛋，是因为我的绰号叫微鸟，然后我的官方网站也叫微鸟窝，然后里面的蛋就有点像是音乐创作那样，就是献给大家我们的音乐创作。那希望以后也有合作的机会那样。哇，所以方大同可以吗？有以后合作的机会吗？先让他休息。可以。我还有说不好意思，因为上次他在香港表演，然后他问我就能不能当嘉宾，那但是我那段时间实在是太忙，所以真的不行。但我觉得以后会有机会的。哦，太好了，谢谢，好爽，谢谢你的蛋，有，谢谢你的蛋，这听起来好奇怪哦，谢谢你的蛋，这样子哈，剑拿出奇蛋，剑拿出奇蛋，所以未来你是希望就是可以跟方大同有音乐上的创作，然后两个人就是音乐的梦，音乐这个蛋，对，就音乐上的交流，而且每一次我知道，比如说去颁奖典礼或者什么会碰到大同，是之前都会很紧张，我都会想说，我要碰到他了，然后想一些音乐上的问题要问他。你有问出来吗？有，每次都问他，就问他说，新专辑怎么样？要做什么东西？那这次好不容易来了，也就不用再问，因为专辑要出了，12月12号要发行了。而且在香港有一次我等，想要跟他拍照，大概等了7-8个小时有吧？就这个好好说一下，某一个颁奖典礼，新城的颁奖典礼。好像对，那个又不好意思，两个不好意思，两个不好意思。好像是同事那个说，我们回头再拍。后来好像回头好像没有，大家都找不到大家，对对对，也不知道你有在那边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没有比较好玩的是因为。那个今天排很多，他的后台对排很多，他后台有位置嘛，就是每个位置上面都会写名字，就是方大同坐这边，韦礼安坐那边，然后就一直过去看说，方大同回来了没有？然后就一直没有回来，所以我干脆就跟他的名牌合照那样子，自拍，我有看到，上传到网络，有看到，就是你和方大同的名牌是一起合照的，还好后来最后庆功宴的时候就有拦住他，就读到他，对，开心啊，对，歌迷的心就是这样子，是的，没错。不过你刚才说了，你因为送了彩蛋，也有一种感觉是希望可以跟他一起这个音乐的梦，要一起孵，要孵音乐的蛋，孵蛋，但这很妙，两个公的要怎么孵蛋？你觉得？就是企鹅吧？企鹅吗？企鹅不是公的在孵蛋吗？对，所以创作其实不分国界，不分性别，对，无性生殖嘛，对不对？无性生殖吗？音乐是不需要性别的。OK。所以方大同可以答应他吗？接下来有机会的话，不管在音乐上 live 的交流，或者是创作上的交流，我们有机会，我们之后聊。好，你先好好休息。好，然后我再敷这个新蛋，然后我们再以后再好再敷别。好，你再一起敷蛋，一起敷蛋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谢谢韦礼安，谢谢，这最红的歌迷，是的，来给方大同加油打气，谢谢韦礼安。哇，你看他。很少讲话会这样子紧张，又有一点点好像小吃螺丝那样，真的是很爱你，那歌迷的心。是，谢谢，很感谢。每次见到他都会感觉到，感觉到他的热情，感觉到他的热情哦。当然，我想除了就是有现场的那么多来一起参与这个记者会的歌迷朋友们，有韦礼安之外，我们刚刚也说了，陆续的一个宣传的有北中南的签唱一定会有啦，还有像座谈的这一次的弹唱的讲座也有啦，还有没有可以？让大家更开心的事情，比方说听到你的一些 live 的音乐会啊，在台北可不可以举办一下下呢？会啊，会在1月27号在 Legacy 会有一场，对，1月27号，对，哇，所以各位朋友听到有 live 的演唱的时候，是不是也要掌声欢呼一下下？2013年1月27号的时候，对，可是呢，从礼拜天的时候，请大家就要抢票喽，对，12月2号，对。
中午十二点的时候就会开始发卖，在年代售票系统，在 iBON 的这个售票的网站当中呢，都开始要来和大家一起分享方大同的音乐。我们今天就来进行一个正式发卖的启动仪式，好不好？好，来来来，我来为你介绍一下下，你看到这一次哇，华纳唱片也特别打造了属于回到未来的这一本特别的纪念书，在当中呢也秀出了音乐会的时间，1月27号，那在12月2号的时候中午呢就要开卖了。方大同，你现在手上拿的 是其实唱片公司贴心为歌迷准备的预购的话呢，美好时光的一个精美的一个书签，来，我帮你拿麦克风，然后你可以稍微秀一下，待会呢要请你把这个书签呢，也就是插在属于你的回到未来音乐书当中，正式的向大家来介绍一下下这一场音乐会要开卖咯。好，所以我们要先拿着，先让我们摄影大哥先来拍个画面是吗？好，你先正前方好不好，我们每一个角度视线都来一轮。好，慢慢的你的左手边我们视线带一下下，好，右手边这边的世界我们也带一下下。好，我们正式的就要把这个书签，美好时光精美的书签呢，插在我们的音乐回到未来的这本书当中了。他非常认真的在把这书签放到哪里啊？歌迷朋友们进行预购的话呢，也可以获得这非常漂亮的书签，同时要盖个章啊，方大同，在你的盖章之下呢，我们确定正式开卖了。所以大哥，我们盖完再拍，还是先摆个 pose， 先一个 pose 是不是？好，先一个 pose 一样。来，正前方。好，慢慢转到右手边，你的右手边，这边是你大哥时间。好，还有左手边的摄影大哥时间，你照顾一下下。好喽，我要请歌迷朋友们一起来倒数喽，倒数完之后方大同盖上去的时候也、好，右手边这边大哥的时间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倒数，请方大同，哎呀用硬啦，皇上用硬啦啊、3、2、1，请掌声鼓励12月2号中午12点方大同最新的音乐会正式开卖，也预祝呢可以马上门票是秒杀，大家真的要抢票了，开卖。好，一样我们正前方之后呢，哎，开卖，而且是秒杀。好，大同你的左手边也转一点点视线。好，来，大同右前方，不但是开卖，而且还是秒杀，歌迷朋友注意了，12月2号就是这个礼拜天中午12点喽，身体再多转一点点角度。好，我们换到这一侧再来一个视线，好不好？我们一样再一轮这边哦。好，先正前方。好，一样再带一点点右手边，转一点点视线角度。好，再我们再也让左手边也有摄影大哥的视线。OK 吗？可以吗？各位大哥，好，谢谢。最后面除了开卖，除了门票我们预祝秒杀之外，来大同，这一次你真的非常重视台湾的乐迷哦，第一站来到台湾做宣传，你看不同的宣传的行程我们来介绍一下下好不好，各种不同的形式。是的，我会在这个台南的诚品总店一楼，在12月1号是会有这个，它是弹唱讲座，这很特别哦。对对对，跟大家分享音乐。对，然后12月2号呢，回到台北喽。对，啊，接下来文创园区。对，那接下来北中南的这个全省的签唱会，当然也是不能够忘记、不能漏掉的。还有刚才讲到的啊，我们期待的1月27号，在明年。Lexi 台北，对，我会带一个很棒的 band 过来，哇，一个 full band 的一个音乐会，对对对，音乐会，方大同回到未来音乐会，我们就期待12月2号的时候正式开卖，秒杀，好不好？所以各位歌迷朋友们呢，也要给方大同最大的鼓励跟支持，我们再一次的掌声、欢呼声，谢谢方大同带来全新的专辑，隔了1年半，12月12号正式发卖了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好。